好，不过让大家质疑，这连胜文参选台北市长，力图要摆脱权贵形象，还说太太呢现在都不买韩国的衣服了，不逛百货公司，改逛药妆店，打扮变成了素人的模样。但现在呢却被踢爆了，居然就在北捷发生的隔一天，跑到大饭店来办生日趴，似乎权贵的形象还抹不去吗？好，现在外界又质疑了，因为蔡医生呢相当的年轻漂亮，很多人都以为他以夫为贵，其实并不是哦，因为蔡医生本人呢自己家境就非常的雄厚。照片里腮帮子鼓鼓、皮肤白皙的小女孩就是蔡依珊，长大后婴儿肥不见了，少女时期一张瓜子脸，青春无敌，戴着眼镜在实验室工作的样子依旧清秀，靠着布朗 McGill 大学高学历还有靓丽外表虏获连胜文的心。但其实蔡依珊上一代早有人政治联姻，这一位长相跟蔡依珊一样出众的就是她的姑姑蔡惠梅，三十几年前嫁给前总统蒋经国的二儿子蒋孝武当第二个太太，就是这一层关系，蔡依珊还得向蒋经国喊一声亲家公。他们两个非常像，那两个都一样漂亮，那某种程度在他们年轻的时候都颇受那时候的公子的注目，跟黄任中拜托一件事情，就是因为有一天他在圆山联谊社看到蔡惠妹在游泳，那时候他念那个美国学校，看到她的皮肤又很白皙，然后长得又漂亮，惊为天人，就请她中间牵线。蔡惠美的大哥蔡律峰就是蔡依珊的父亲，母亲陈娟娟事业有成，经营知名餐厅，姐姐蔡依伦嫁给伦飞集团总裁林静伦，哥哥蔡祖清的太太林木杰更是国内船务龙头的千金。蔡依珊情同姐妹的好朋友们几乎全都是名门千金，各个婚宴上微风孙芸芸、廖小乔都到场，日盛金控的大小姐关颖也是姐妹淘，家族二代千金帮经常结伴去看时尚秀，逛街看秀跑趴喝下午茶就是蔡依珊和姐妹们最开心的小时光，从商场到政坛，千金帮政商联姻，二代交情，同一种幸福模式。三立新闻叶林凡、苏文台北采访报道。